手持焊冷水机常规保养 ，Nice。常规手持焊，取下侧面防尘网，用压缩空气分别清洗防尘网和冷凝器，装上防尘网。如在冬季，还需要添加防冻液。先打开出水口，将水排尽，然后按照容积指示添加防冻液，盖上加水口堵头，以防液体溢出。风冷式冷水机安装环境需通风散热良好。安装手持焊冷水机时，切忌加装风道，避免冷水机运行过热，这样就保养完成了。如有其他疑问，请联系我们专业的售后人员，全国24小时服务热线40085567775，焊力制冷竭诚为您服务。